好，哮喘的话，我们首先把我们的这个大椎啊，大椎，因为大椎两侧是定喘，对不对？是定喘。然后我们的大柱、风门、肺腧这些地方要做开。那么肺腧就是背部的腧穴啊，肺的腧穴。然后把前方的像我们的气户、云门，就是肺的募穴要做开，包括我们的膻中啊。那么所以说这个治疗哮喘的时间，首先把背部的肺的投影区要做开啊，肺的投影区做开，然后前方是对应的地方做开就可以了。